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经可注》第677页，677页，第一行，舍利。舍利者，如来正得实相之智，了达一切，无能坏，无能胜，故名为利。如来舍利，既然是正得实相的智慧，当然呢非常重要啊。这十种智慧能够明了通达一切诸法，一切法无能坏，无能胜，胜是超过，坏是破坏，所以称之为利。念老在此地告诉我们，在第46品，舍利有详细的注解。这个地方呢，只是把名相提出来。第一个，知是处非处之理。什么是是处？什么是非处？善因，一定得善果，这是处。如果恶因希望能得到善果呢，这是非处。佛有这种智慧。知道啊。一切众生，是处是法，业因果报丝毫不爽。你修的是什么？你得的是什么？丝毫不爽啊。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知三世业报之理，过去、现在、未来，阿罗汉也能知道。阿罗汉能知道500世。菩萨当然知道的更多，唯有如来能知无量无尽的三世业报。过去无量劫，未来无量劫，过去我们比较容易懂得，过去的、现在的、未来，我们就比较难懂。
未来的事情还没有发生，怎么会知道？这是一种不可思议的境界啊，是不是真的？佛这样说，除佛之外，其他宗教也有这个说法。啊，甚至于讲到六种神通，六种神通里头也有这话，虚命通。世间有很多预言，古老的预言啊，几千年前所说的，后世都能够应验。这个事情呢，好像是注定的啊。理到底是什么啊？理确实在人们起心动念，如果生生世世起心动念，你都知道啊。现在我们起心动念，将来找到果报，他不是判断未来的果报，他见到了。这个是佛门的语言啊。这一段事情我年轻的时候好奇不能理解啊，向李老师请教啊。语言像易经里头的卦象，易经能推整个世界的时运，能推到几千年几万年，这可靠吗？啊，老师说易经是一个使用数学推演的啊。那么大家都知道数学为科学之母啊，许多科学上的发现都是预先在数学推演当中啊，认为有这个可能，然后慢慢再去观察啊，最后被发现。啊，那么一个人，这比较容易懂，可是这个里的理很难理解。一个人的一生，过去的事情算得很准确，我们有理由相信，未来的事情怎么也算得那么准确。《了凡四训》呢是一个例子。孔先生给袁了凡算流年，每一年的运气啊，算到53岁就没有了，他的寿命只有这么多。那这个事情是了凡先生15岁的时候，孔先生给他推算的，往后每一年居然跟他算的完全相同。那20年，就是15岁、25岁、35岁，20年，命运呢一丝毫都不差。所以他就非常相信命运。既然一个人一生命运都是注定的，
那还有什么好想到的？还有什么好做的？所以他真正的把念头停住了，不思善也不思恶。啊，心定了。有一天，跟云谷禅师，啊，这也是历史上有名的一位高僧大德，明朝时候人，在禅堂里面坐了3天3夜，不起一个念头。云谷禅师很佩服他。那离开禅厅之禅堂之后，云谷就向他请教，看你功夫不错啊，普通一个人3天3夜不起个念头，这不是容易事情，看你怎么修的。他就老老实实把孔先生和算命的事情告诉云谷禅师。他说我这20年来丝毫不差，我就不打妄想，想也没用处啊。云谷禅师听了哈哈大笑，啊，了凡向他请教，他我以为你是圣人呢，啊，你有禅定功夫啊，没想到你还是个凡夫。啊，他就继续向禅师请教这个问题，禅师详细跟他说明，人有命运，命运从哪里来？前世所造的因呢，你这一生要受果报啊，这就是命运的。哦，这给我们一个信息，从前世的因可以推演到后世的果报。诸佛菩萨那个定功深厚啊，成佛，回归到自性本定，啊，所以他有能力见到啊，变法界、虚空界、过去、未来。啊，李老师告诉我，啊，凡是从术数上推演的不完全可靠啊，定功所见到的那是限量境界啊，几十年以后，几百年以后，几千年以后，他在定中看到的，这是真的，不是假的。那么会不会变呢？会变。怎么会变呢？因为一切法它不是定法，它是现在我们知道是随着人念头在变啊，他所在定功所看到的是我们今天这种因啊，今天以前的这个因，他看得很清楚，后面所感的果报就很清楚。可是我们明天呢，明白这个道理了，断我修善啊，他今天看到的时候，哎，你明后年有灾难，明年端午修善的时候，他会告诉你，你是灾难年了，消掉了。
它有变化的。啊，这个道理佛经上讲得很透彻，所以我们要细细的去思维，去观察。啊，所有一切现象全是动的，它不是静的。啊，静的永恒不变，只有自性。啊，菩萨法也不是一定的。啊，菩萨修行有勤有惰，啊，就有精进的，有懈怠一点的。啊，精进的那一帆风顺，他没有障碍。啊，如果有懈怠，他肯定也有障碍现前。啊，不过这些障碍都可以突破。啊，这些呢，我们能够理解的。啊，所以真有这个能力，见到后世。啊，后世的业报啊，可以预知啊。那法国的预言家诺斯多玛斯，这世界闻名，啊，他的预言，后世的预言，几十年、几百年，真兑现。啊，古老的玛雅语言也非常灵验。啊，但是我们一定要晓得，那就是念头随时随处它会变化，所以事实真相也随着念头变化。念头变化不大，这个预言就非常准确。念头变化很大，这个预言就不可靠了，啊，就完全不准确了。那么由此可知，人生一世，涉世半世，所以千年万世啊，吉凶祸福都掌握在自己的手中，不在别人。这个道理不能不知道啊！啊，所有一切不善，都是不善的心性所感应。啊，一切的善果是一切善因所感得的。啊，极乐世界的善，那个世界上没有我人，没有一个我念，所以它是永恒的善。为什么这个世界上没有我人，没有我念？我们明白了，阿弥陀佛每天在教啊。如果要没有教育，极乐世界会变质啊，因为极乐世界有同居土，有方便土，换一句话就是它有十法界啊。十报土的人觉悟了没问题，我们能理解。
方便土跟繁盛同居土，这个不交不行啊。这个道理，啊，这些方法，我们确实要向极乐世界、向阿弥陀佛学习，啊，才能够真正的转祸为福啊。啊，佛法里常讲的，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全归教学。第三，知助禅解脱之理。禅定种类很多啊，大分在佛法里面讲，从初心位到如来地，如来地是回归自性，完全回归心得了，我们只讲因地。51位菩萨啊，那么定的等级就有51种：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实地等觉，51种。这51种如果细分，每一种里头，我们相信不止51种。就跟在学校念书一样，啊，现在的学校，小学6个年级。6年，中学6年，大学4年，啊，在上面学研究所，20多年了，就是20多个等级，啊，每一个等级里头，平不平等？不平等。一个教室，50个同学，考试还有第1名到第50名，啊，所以不平等的，这众生的根性太复杂了，啊，修禅功夫也不一样，啊，所以助禅解脱之理。啊，定能生慧，定能伏烦恼，慧能解烦恼，把烦恼解除了。啊，定能把它扶住，虽有烦恼不起作用。啊，智慧先前可以消除。啊，4禅8定，世间禅定啊，在菩萨城里面，是性菩萨所修的，没开智慧啊，所以他能伏烦恼，没断烦恼。原教初住以上，
智慧开了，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啊，能断烦恼，能消业障。啊，可是烦恼跟业障都有习气，习气要很长的时间才能消除。啊，菩萨修行也时间也非常长啊。那么在极乐世界，这是一个特殊的环境。啊，这个世界跟其他的世界不一样。啊，跟我们这个世界完全不相同。我们这个世界是善恶杂业所成就的。西方极乐世界只有一种业，念佛往生的。啊，我们称它做净业，它是这个成就的。啊，我们在世俗里面，这些烦恼习气没断，没关系。啊，能往生极乐世界的凡圣同居土，啊，到达极乐世界，每一天接受阿弥陀佛的调教，智慧就开了。啊，又何况这一句名号功德不可思议。确确实实能帮助我们化解很多问题。啊，这是极乐世界无比殊胜之处啊！生到极乐世界人，只有向上提升，没有堕落的，所以一生毕竟成佛。啊，佛有这个能力，知道你功夫进展到什么程度。第四呢，知助根胜利之理，这讲众生根性。有人根性很利，有人根性很钝，这什么原因呢？过去生中所修的不一样。根性很利的，过去生中一定很精进，一定有很长时间修行啊，譬如净土法门，有人呢一接触，他真相信，他一点怀疑都没有，真正发心求生净土啊，不要很长的时间他就成功了。我们反复看这个人，看不出来啊，觉得这人很平常啊，没有什么特殊啊。啊，但是佛菩萨看得出来，这一生当中很平常，过去生中确实有不平常，真用功，真修行。啊，曾经供养无量诸佛如来，有这么大的善根，
他自己并不晓得，佛知道。啊，这种人这一生遇到净土必定成功，我们见到的不少啊。啊，但是我们找不出原因呢。我们看到他好像很容易就成就了，啊，回过头来想想，自己比不上他。啊，这什么原因呢？他的善根比我厚，过去修得好，我过去生中修得不如他。啊，这一生当中，我比他富贵，他贫贱，我富贵。啊，享受富贵也是一种业障。贫贱的生活往往激发他道心。啊，他在人间没什么快乐。啊，听说有这么好的一个去处，他死心塌地，拼命去干。真他搞成功了，所以往往啊，这种艰难困苦啊，是他的一个增上缘。啊，他如果在青少年时候就得意，劝他修佛未必肯听啊。啊，那我们看到许许多多真正念佛不出三年往生的，真的这个人他的一生非常坎坷，非常辛苦啊，接触到佛法得到莫大的安慰啊，不管他是不是透彻理解，但他真感这个力量是虚实的善根，有原因的，不是没原因。啊，那么这一世他的际遇，说实在话，也是佛菩萨在安排的，让他在这个里头锻炼成熟。每个人的缘不一样，每个人的善根不一样。啊，佛有这种十种能力，所以他教化众生没有失误啊。他对每个众生都了解，所以众生遇到佛没有不得度的。啊，就像病人遇到这个大夫，大夫高明，啊，他也看你，给你处方。药到病除，佛教化众生亦复如是。啊，佛有这个能力。啊，对你过去生中生生世世都了解，他使用的方法非常巧妙。啊，把你的善根引发出来，把你过去生中生生世世的续命引发出来，你这一生就接着干，你会精进。你会依教奉献，你会得法喜充满。第五呢，知种种解之理，啊，这都是对一切众生的。没有不理解的东西，没有
不通达的事物，啊，今天讲科学哲学，佛知不知道？全知道，没有一样不知道。啊，正因为他有圆满的智慧，所以佛有能力帮助一切众生化解灾难的。小是个人病患，啊，大今天讲地球上的灾变，他有没有有能力？啊，那我们现在偏得遇到大灾难，佛为什么不来？这个要知道，佛不是不来，连我们现在都渐渐了解这些原因了。六道里头，三善道跟三恶道，我们现在真正觉悟了，那都是消业障的地方啊。三善道消福报啊，你行善积德着相不能解脱，你脱离不了六道轮回啊，在六道里的享福，人天两道啊，还有修罗罗刹也算是善道，福报大。你造作的恶业呢？那三恶道去消罪业，你看全是消的。一个是消善业，消福业，有福嘛？啊，一个是消不善的，消恶业。恶道去消恶业，善道去消善业，通通是消业障啊！平等平等呐、啊！啊，这个东西不消掉。没法子，佛帮不上忙啊！啊，佛只有一个方法帮你忙，你肯不肯相信，肯不肯去，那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啊，这是佛帮你忙，你都要相信，你都肯去才行。啊，你不相信不肯去，那就是六道了，六道轮回呀、啊。是很麻烦的事情啊，不能不知道啊。啊，那么这些灾难来了，佛哪有不知道的？佛看到什么呢？佛看到你在消你的恶业。啊，等你善恶业都消得差不多了，你就能接受佛法了。能接受佛法，佛一定啊，缘成熟了吗？决定来度你啊，就是来教导你啊。教导你的时候，随顺你往昔所学，帮助你提升，帮助你成就。往昔所学的很杂，比较难度。那、啊、为什么？你的兴趣是多方面的，不能转，这就麻烦一点。如果你过去生中啊，用功是很转的，这就非常好度。啊，你不贪多，你能够守定一门，这一门深入。
中国古人所说的七年小臣，九年大臣。十年的，你会有很大的成就。这一段时间要有恒心，要有耐心，再苦再难，我都不改变。在世间从事一种行业，把这个行业干到底，你就会成功。在这个世间，我们看日本，稻盛和夫就是一个例子。他做陶瓷，从这起家的，那很困难的工，一个行业。他的耐心。最后变成举世闻名的大企业家。这个东西跟读书一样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不断去研究，不断去改进，一门深入。做学问如是世间行业也如是。不怕失败，失败当中去找因素，去求进步，你才能够突破。失败了，做不下去了，改行，常常改行，到老都一事无成。这样的人我们看得太多太多了。常常换职业。不会有成就。我们看到这些，要记住成功人什么是？怎么会成功的？失败的人为什么会失败？你在这个里吸取教训，那就是真实智慧，这个智慧帮助你成功。古圣先贤无不是教导我们专精一门，连三字经上都说教之道不以专，教学是一桩事情，学之道当然是归以专，特别是佛法。佛在《金刚经》上给我们讲得很清楚，法门平等，无有高下。这一句话就是教导我们，你慎重去选择一门，选定之后就别再换了。为什么它是平等？每一个法门都能明心见性，都能成无上道。玄修一个法门就是持戒，心定在这一门上我们常心要住在这上面你就得定了，住久了就开智慧，智慧开了，门门都通了，一门通。门门通，一个法门成就了，门门都成就了。为什么？你通入自性，一切法不离自性的，都是自性变的。
你通到自信了，还有哪一法不通？没这个道理。这些理根事大乘经里都讲得最透彻。第六种种戒之理，戒是差别。戒分，佛知道。无论你是在哪一界，大的分十法界，小的分像我们在这个社会上，各行各业都成为界。你在哪一界服务？界不相同啊，佛全知道。佛没有障碍在学校里，大学，你选修科目，也就是准备将来在社会上从这个行业来服务。如果学的太多，学的很杂，学的很广泛，只能得一点常识、知识，没有一样能精通。那换一句话是，你在任何一切服务，成就都非常有限。不能提升你的境界。这个道理，你细心去观察思维，你就明白了。佛知道，佛的智慧究竟圆满。第七，知一切至处道之理。至处讲，你能到达什么境界？譬如真正修上品十善，佛就知道，你一定到天道。如果欲没断，你生欲界天，如果这个欲断掉了，财色名食睡无欲断掉了，你一定生色界天、无色界天。你这一生勤修无界。佛说你来生决定还得人生，上品十善升天，中品十善得人生，下品十善是修罗罗刹。为什么称下品？它里面夹杂着烦恼习气，有贪嗔痴的念头在里头，修善这个就太有障碍，他的善不纯但是善有善报修罗罗刹佛报都很大。但是他造的业很重，那是烦恼习气。
啊，那我们念佛专修净土，佛就知道你一定往生极乐世界啊，决定要专修，不夹杂啊，这是稳当快速成就。啊，第八，知天眼无碍之理。啊，天眼完全靠定功，定越深，天眼的能力越大。啊，天人。轨道有报德的无通啊，他无通里有天眼，但是能力不是很大啊。我们人看不到东西，他能看到啊，但是他有限度。啊，那佛的天眼，遍法界虚空界，他完全看到。第九啊，知虚命，无漏智理。啊，虚命，就是你生生世世，你到哪里投胎？你叫什么名字？你住在这个世间多久？你造些什么业？全知道啊！这个造业最深层的是起心动念，这一般人忽略了。虽然没有做卧室啊，可是有卧念啊。到受果报的时候，我没干这些坏事，可是你起过这些念头。这一桩事实真相，确实很多人不知道。满众生容易，佛菩萨满不过，甚至于人造的这个业，连天地鬼神都满不过。啊，他们那个小通的能力都看得很清楚。所以因果的教育非常重要啊！啊，因果教育的目的是在起心动念，随顺善意，不能随顺恶意。啊，你才能够消灾免难的。第十，知永断习气之理。啊，烦恼断，习气没断。习气断了，就真断了。啊，化身菩萨。烦恼断尽了，见思烦恼断了，见思习气也断了，尘沙烦恼断了，尘沙习气也断了，无明习断掉了，无明习气没断了，
无明习气到什么阶层断呢？到等觉菩萨才断尽。换一句话是，十宝庄严土里面四十一位菩萨，这四十一位菩萨通通都是明心见性，都是成佛了啊！但是无明习气后薄不一样，越往上面去越薄，到等觉菩萨还剩一点点，那一点点断了，他就真的妙觉果位了。妙觉是究竟佛果。那么换一句话说，四十一位法身大士是不究竟的佛果啊，妙觉才真正究竟的，究竟佛果不住十八土啊，在他那个境界里，十八土不见了，常寂光现前，他住常寂光土，常寂光是很不可思议的境界啊，这叫舍利啊。下面叫无为，又叫无所谓啊。无所谓有四，此地者说佛于大众中说法，泰然无为之德啊。这有四种。第一种，一切智无所谓，佛于大众中明也，他可以告诉大家，我为一切之人，而无为心。啊，也就是说，他是一切之人，一切世间众生所有的疑难杂症都可以向他请教啊，他都有能力给你解答，这个太不容易了，真的只有佛敢说，菩萨都不敢讲啊！啊，世间人，世间的圣人，怎么说呢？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知也。叫孔子说的。啊，你有难题向我请教，我知道的，我跟你说；我不知道的，我只好跟你说。我不知道，我不欺骗人，决定不可以强不知以为知，要爱面子，那就要造业呀。你讲错了，你要负责任呐。啊，这是真正有智慧的。啊，这叫真实智慧。在三藏法书里头有个小注，也是解释一切智无所谓，一切智者，于世间、出世间，一切诸法尽知境界，一法不漏。这个只有佛才能说。啊，一般是什么程度呢？分真即佛。在华严经上，圆教初住就有这个能力
啊，见性的就是能力。啊，释迦牟尼佛30岁在菩提树下大彻大悟。啊，那么在中国，慧能大师做代表，也是明心见性大彻大悟。啊，慧能大师的境界跟释迦牟尼佛境界是平等的。不一样的是，释迦牟尼佛曾经认真学过，啊，他从小好学，学得不错了。19岁离开家庭，到外面去参学，用我们现在的话说，离开家庭，出国去留学。他学得很广泛，学得很多，他什么都学，印度所有宗教他都学，所有的学派他都学，真正是广学多闻。啊，这是什么呢？为我们做实现的。啊，实现什么身份呢？今天的话说，知识分子。啊，非常好学，啊，广学多闻的人，他学这个。学了之后，学了12年，这30岁了，大概能学的地方啊，他都去过，都去参学过，啊，再找不到地方学了，所以他就在菩提树下了。入定，啊，入更深的禅定。印度普遍人都有定功，但是只限于4禅8定，这个最高的就是非想非非想出定，啊，没有超过的。啊，世尊这一次入定超过。啊，所以大彻大悟，对于变法界虚空界，一切法了，完全见到了。啊，真的是，事出世间一切法，尽知境界。他达到这个境界。就在定中，把他所见、所知的，跟大家做了个报告。这个报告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也就是释迦牟尼佛的报告做得很详细。六祖大师做的报告是很简单，可是内容完全相同。啊，能大师前面讲的是理，啊，自性清净，本自清净，本不生灭，本自具足，本无动摇，讲的是理，事实真相。后面一句讲的是事，能生万法。能生万法，
那就是大方广佛华严里面讲的万法啊，那是自性所生的。啊，所以我们知道大方广佛华严经把它浓缩就是慧能大师的20个字。能大师说的20个字展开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不增不减呐！啊，世尊在印度以佛的身份应化在世间，慧能大师在中国是以比丘的身份应化在中国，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身啊，现身说法，没有起心，没有动念，完全是自信，信德自然流露啊，信德里头有圆满的智慧，圆满的德能，圆满的相好啊，自信流露啊。这一点我们要知道啊。啊，一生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慧能大师不是凡人呐，是显的，佛再来的。你要把他看作凡人就错了。啊，他实现一个不认识字，没念过书。嗯，这样的人也能成佛，在印度释迦牟尼佛是实现的知识分子。勤学啊，广学多闻，嗯，他能成就，那不就邪师吗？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啊，所以于一切法尽知尽见。这就真的无所谓了。如佛也，我是一切真知，故得安稳呐，得无所谓也。这一句话了，非常叫人羡慕。我们处在今天这个时代，社会动乱，地球灾变频繁。过去历史上所没有的，我们遇到了，遇到怎么样？心不安稳，时时刻刻有所畏惧，不是无也。我们在这一生当中算是非常幸运，遇到了佛法，遇到了大乘，尤其是遇到了净宗。对于净宗这部大经，一门深入，常时熏修，啊，经的义理逐渐明白了。啊，明白，我们心就安了。啊，我们可以离开一切的畏惧。我们知道，依照这个经典方法修行，这修行并不困难。
依法修行，决定得生净土。我们的功德就圆满了。在大众中做狮子吼，轮转法轮啊，这是真正觉悟者啊。菩萨学佛讲经教学，佛在这一部经里面告诉我们，告诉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应当教学啊！你明白这个法门，修学这个法门，你把你所明了的，你所修学的这个成果，到处去告诉别人，劝导别人，这叫自行化他，这叫行菩萨道啊，这叫报佛恩啊！啊，不能学小乘，我自己关起门前在家念佛，别人不管了，不可以。啊，我们念佛常常念着别人。那这种我们是回向啊，时时刻刻都回向，都希望一切众生得佛力加持，都能够遇到这个法门，都能相信这个法门，都能发愿求生，都能念阿弥陀佛。常常有这个心，常常有这个愿，所以佛菩萨学佛同学，特别是净土法门转法轮，转圆满的大法轮，而且非常容易，南无阿弥陀佛，这就转法轮。我念这句佛号，他听见了。他阿赖耶里面，阿弥陀佛的种子就下去了。越多越好啊！下面说，住沙门。沙门是出家人统称，不一定是佛教，任何宗教出家修行的在印度都称为沙门婆罗门。若天魔凡若天若魔若凡，若佛于众时不能转这就是这些人沙门婆罗门天神魔王梵王以及其他的在教化众生都不能跟佛相比，为什么呢？我们的智慧不圆满，只有佛智慧圆满。我们今天能够自己自修，我们能够教别人，都是依照佛的经教，决定不能违背，这叫正法。古人说得好，历经一次便是魔术。我们所想的、所念的、所说的，都要根据经里面所说的理论
与事实真相。啊，决定不可以自作聪明。啊，古人所谓私心自用。啊，私是老师的私。啊，私心自用的意思，执着自己的见解，自己的想法，以为是正确。啊，不能够完全依照经教，啊，甚至用自己的见解来批判经教，这就错了。啊，科学的报告，我们引证佛说。没有破坏佛法了，啊，证明佛所说是真的，这个可以。啊，下面挂壶里头有个注解：梵语沙门，翻成中国意思叫勤习。啊，一般我们在经典里面看到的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啊，这个地方讲勤行众善，止息诸恶，意思是一样的。啊，祖师大德在经论里面把它落实了。啊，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啊，这叫沙门。啊，梵语婆罗门，婆罗门是梵语，翻成中国意思是净心。他们修清净心，心净，言行当然也净。啊，这是婆罗门教，现在叫印度教。啊，天魔凡者，天是天神，啊，而是天魔呢？天魔是他化自在天。啊，梵是梵天，大梵天王。这个他化自在天是欲界的天王，都是最高的。啊，梵天是初禅天的。为什么称他是魔呢？他化自在天的福报最大了，没有能够跟他相比的。啊，他不喜欢人离开六道轮回，因为所有的众生都在他的统领之下了。我们六道是在欲界，有很浓的财色名食睡，只要有这个念头，你就是欲界众生，你就是他化自在天王的眷属，是他的人民。他不希望你离开，啊，也希望你断恶修善，但是不希望你离开六道。
它障碍你啊，所以你修行有成就，它来障碍啊。那么换一句话，念佛求往生净土，它也会来障碍。啊，真正障碍不了，你真往生了，他也佩服你，他也称赞你。啊，梵天也如是啊。啊，这个意思要懂，所以我们求生净土的心要坚定。没有一丝毫怀疑，求生净土的愿心要坚定，要恳切，我决定求生净土。啊，这个世界一切的缘统统放下了，这你才能去得了。有一桩事情你放不下，那一桩事情就是障碍我生啊。换一句话说，你这一生不可能成就，这些都是我们要知道的啊。这个是一切智无所谓。第二呢，漏尽无所谓。漏是烦恼，烦恼断尽了，见思烦恼断了。啊，见思烦恼在阿罗汉的时候就断了。见思烦恼的习气在辟支佛断掉了。啊，尘沙烦恼在菩萨啊，在这个辟支佛就断了。尘沙烦恼的习气菩萨断了。啊，那无明烦恼设法界里面的佛断了。习气没断，佛只要断了无明烦恼，他就真的成佛，他就脱离设法界了啊，升到十宝庄严土，初住菩萨，叫法身大士，这是真佛，这不是相思为佛，叫分真即佛啊，他是真的，他不是假的。啊，分真位41位法身大士都是分真位啊。为什么有这么多阶级？这是无始无明习气厚薄不一样啊。无明烦恼刚断，习气很浓，这就初住菩萨。他断一品无明习气，他的阶级就提升一等，从初住要提升到等觉，是41个阶级。
等觉菩萨是最后一品无明习气，这一品断掉了，那就叫妙觉如来啊，经上所说的无上正等正觉啊，没有比他更上的啊，等觉还有上，上面有妙觉，妙觉再没有了，叫无上啊，无上正等正觉是妙觉如来究竟果佛啊，四十一位法身大士也是果佛不究竟啊，无明习气没断，差别在此地。啊，这个时告诉我们，烦恼不能不断，不断也能往生，不是不能往生，这待业往生。但是如果这个业很重，很杂，就怕临终时候有障碍，那怎么办？唯一的方法就是念佛，一心专念阿弥陀佛，那个效果很大。啊，真念佛的人，真念佛是什么？不怀疑，不夹杂，啊，决定没有妄想、杂念，啊，没这个东，这些东西夹杂，这个功夫纯呐、啊，纯净的功夫，这一声佛号，经上常说，灭八十一劫生死重罪。这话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果然这样念法，念三年。为什么很多人三年不到，他就预知实知往生了？业障小了。烦恼断了，烦恼断了，他自己不知道，业障消了，自己也不知道。哎，可是他预知时知，他知道他什么时候往生。啊，这是不思议的境界。啊，我们要有高度的警觉性。越转越好啊。要知道啊，这才是一生当中第一桩大事啊。其他的都是鸡毛蒜皮小事啊。不值得放在心上。啊，佛与大众者，名也，我断尽一切烦恼，而无为心。啊，佛能说，佛不是说假话了，没有断，自己说断的，这是欺骗众生，大妄语，大妄语的罪。是多阿鼻地啊，就是无间地。第三呢，说张道无为，佛与大众中说或业等助张
法而无为也。佛在讲经教学当中常常给我们找舍烦恼，像《白法明门》里面所说的26种烦恼，那是无量无边烦恼，归纳成26类，26类展开84000烦恼，无量烦恼啊，这个一定要懂得。为了教学方便起见，说26种，26种里面有6种叫根本烦恼。这个叫最毒最毒的，我们全都有啊。这个6种，第一个就是贪，我们有没有贪心？第二个是嗔恚，第三个是愚痴，第四个是傲慢，第五个是怀疑。五毒啊，第6个是卧见，卧见是所有一切邪知邪见归纳这一类叫卧见啊，这个卧见就是见烦恼，也是无量无边的，归纳为五大类，身见边界，边界是两边叫对立的，什么是真，什么是假，真假是对立的，邪正是对立的，善恶是对立的，是非是对立的。天堂跟地狱是对立的，佛跟众生是对立的，这些都叫边界两边。边界要是破掉，什么知道什么一桩事情呢？原来整个宇宙是统一的，是一体。边界把一体破坏了，不知道宇宙跟自己是一体了，这个所有一切对立从这来的，对立是烦恼的根源。从对立会产生冲突，冲突在提升就是斗争，斗争在提升就是战争。现在在战争，每个人都提心吊胆，核武战争、生化战争，这是什么？灭绝人类的战争。谁都逃不了这个灾难。这是人类自己制造出来的。这是科学技术的副作用。所以中国古圣先贤不发展
科学技术，原因在此地。那便利是有一点呢，可是副作用不可思议。最近的热门话题，是改变基因。在哪一方？在农业。改变基因的农产品，现在充满了市场。好处是产量增多了。好像农作物又好看。又肥又大。可是吃下去之后，可能要命啊。现前不得病，科学家预测，可能这个病潜伏在身上，3-5年之后发作，10年、20年发作，也可能遗传到第二代、第三代，这多可怕！现在没人敢吃东西了。素食里的吃豆腐，豆腐什么做的？黄豆做的，黄豆是改变基因的，那豆腐里的就有这个问题先前炒得很热，很多人都在议论这个问题，到底是有好处还是有坏处，还没有个结论。可是人心惶惶坐立不安引起这么大的威胁，这就是罪过发明的人有罪过，让这么多人心里不安。不管他好不好，你叫人家产生恐惧，这就是罪过。制造的人有罪过。佛法里讲一因果报，丝毫不爽为什么？我们的思想，我们的行业，带给众生不是欢喜，而是恐惧造这种业，跟无微不至恰好相反。无为布施，果报健康长寿。那么恰好相反是什么呢？短命啊！横死短命啊！这带来这种结果。这个事情的从长计议，要通过长期的实验。是不是真正有好处？我们学佛的人怀疑，为什么？学佛的人是崇尚大自然，凡是改变大自然，
破坏大自然，我们感觉当中都有灾害。那现在科学技术就是破坏自然生态，这个改变基因是破坏农作物的生态。那根据过去这些经验，我们对它产生这个提心吊胆是有道理的。啊，真正有智慧、有德行的人，绝对不会干这个事情。啊，说穿了，还是我们把传统教育丢掉。啊，才会发生这些事情。那么佛在大众当中讲后业苦这些法讲得透彻，啊，让听者去悟，让听者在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啊，知道如何选择，如何避恶向善。第四，说尽苦道无所谓。佛与大众中，说戒定慧等，住尽苦之正道而无为心。前面是说长道，说罪苦，这是说正法。苦怎么样能够灭尽？啊，那你要晓得苦从哪来的？苦从迷来的。诸佛菩萨示现在这个世界，只有一个目的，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啊，佛教就这么一个目标啊，它是好东西啊。那佛知道苦从哪里来的啊？苦从迷惑里头来的，迷什么？对于宇宙人生的真相不了解。啊，科学家有没有了解？了解了一部分，不了解的还有一大部分。啊，了解里头，是不是圆圆满满的不见得？可能在现前认为是真理，过个十年二十年之后会被人推翻。啊，这个是科学界400多年的普遍现象，没有人敢说哪一个东西是真理。啊，只有佛敢说。啊，他了解的是真的，是透彻的，永远颠覆不破的。啊，说阿赖耶的三细相，说宇宙的缘起，啊，这是非常深奥的东西。2000多年来，没有人把它证明，证明的人我们也不会相信。为什么？证明他定功，他入定，他达到了个境界。他说真的说，你说真的，我不相信你，没有法子啊！啊，现在科学方法，他科学摆在面前，我看你也能看到。啊，
这大家相信了。物质现象是假的，就被揭穿了。历代祖师大德也有说，但是没人相信了。没有人相信的这一部分就不说了，说他干嘛了？那么没有人相信这一部分就可以跟科学家讲，他见到，跟他讲，他会很欢喜。佛所知道的一切法，跟我们所说的是有限又有限。我们不相信的，不能理解的，不能接受的，佛统统不说。所以当年在世教诲，前面十二年讲阿含，阿含小教，完全是大众能接受的。讲伦理，讲道德，讲因果，讲报应，这个大家容易接受。讲了十二年，然后有了十二年基础了，再提升，讲方等。方等是大乘的初阶，也是大乘的欲窟。准备接受大乘，八年讲完之后再讲般若，这是真正大乘了，跟你讲真话了，前头有20年学习的基础讲大乘才能接受大乘讲22年，再讲法华，法华是一佛乘，最高的了，成佛之道啊！你相信了？净土为什么是难信之法？净土讲的是成佛之道，所以净土是一佛乘，在大乘之上。这就难行了，没有前面42年的基础，突然听这个法门不容易。突然听这个法门能接受，佛说了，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今天你有的人生遇到这个法门，听了就能相信。就真干，一点不怀疑，得到一切诸佛威神加持，把你过去所种的这些功德的时候引发出来了，你自己不知道啊。所以这个幕后第四个无为也，佛说戒定慧三学六度普贤十愿弥陀48愿，这些能够永远断苦，离苦得乐，帮助你觉悟啊！苦乐是果报啊，果报现前没法子改变啊！你晓得果报从哪来的？果必有因，所有的苦从迷惑颠倒里头。生出来的
迷是因，造恶是缘，他迷他在肯造恶，觉他不会造恶，还是迷惑颠倒啊！造业就有苦报现前了，所以佛教人离苦得乐，是教人破迷开悟。迷破了，苦的因断了；觉悟了，乐的因得到了，乐的因建立了。这才是真正的离苦得乐。不是你有苦难的时候，拿一点物资来救济你。不是的，那不能解决问题的，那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的办法，不能把病根拔除啊。佛的教学是把病根拔除，破迷开悟，断恶修善，改邪归正，到最后转凡成圣，这是诸佛菩萨示现在人间教化众生的总纲领、总原则。我们不能不知道。释迦牟尼佛在世所做的慈善救济事业，做到究竟圆满，慈悲济世，他做的最圆满了。最圆满就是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这个是慈悲救济的究竟圆满。一般人不懂啊，只遇到一点小小灾难，别得到别人一点帮助安慰了，就非常感激了。佛对我们做的是究竟圆满，我们没有感恩的心。这是什么迷呀？无知啊！这样的老师，这么好的教诲，我们因为无知排斥他、拒绝他、不接受他，让我们的苦难不但没有减少啊，天天在增长，还是自作自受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